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下这么大雨，你怎么还不回家？我不想回去。巧了，我也不想回去。你景象难得放假，你还不想回去？哎，心里有事嘛。你呢？我跟我爸妈吵架了，他们非要让我去学文科。你文科、理科都这么好。 不代表我都喜欢啊。是。那你呢？你有什么心事啊？嗯，我怕我说出来你会生气。你说。我不想念警校了。什么？<笑><笑> 小姐，你骗我！你骗我！哎呦，开玩笑嘛！啊，小小，我错了吗？你打我好不好？ 小贱，你不能骗我，你自己说的，开玩笑也不行。我答应你，永远不骗你。哦。